这是一趟说走就走、极准装备的车泊旅行，花80元铜板价就可以让整个车床得到最大的延伸。此外，我们也来到南投森林溪最美的枫红新设立的日月池，整个枫红映照在池水上非常的漂亮。来到亚洲最大的银杏森林，欣赏这个银杏叶由绿转黄的一个美景，搭配着整个茶园景观跟云海景观，这个是在这个季节现今最美的风景，分享给大家。周末北部寒流，东北季风来袭，南部反而是好天气，阳光普照，这时候就是往南部旅游的好时机啦。那我们现在就是往南投鹿谷的方向前进。我们要去的营地其实是在马路旁边，道路非常好走。那这边是它的那个产业道路的路况，那都是可以双向会车的。接下来是我们只花80元铜板价，用珍珠板切割而成的车床延伸板。那铺上这个延伸板之后，可以再让我们延伸30-40公分的一个车床的一个空间哦。那所花的成本也是非常的便宜的。
那延伸板的下方，我们的空隙，我们可以再用我们的背包啊，或者是说一些箱子啊，这样去填塞它，这样子让它有所支撑，这样整个用起来就会非常好用。那我们也可以看到 HRV 它整个平整化啊，是座椅是非常平整化的，那我们不用再另外再加装任何的平整化套件，它都非常好用。这是铺上这个气垫床的一个情形。我们是用露营用的那个气垫床，那我们并没有再另外买车泊用的气垫床。可以看到这个整个腿部的空间哦，其实还是有非常充足的空间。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 We began to feel the fire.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it ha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明天一早我们就立马出发前往杉林溪。路上有一个相思台景观台，哦，很幸运的出现云海大景，我们就赶快拍下这美丽的云海大景。到了杉林溪之后，我们规划走平缓好走的穿林栈道。那这个栈道是以前运送木材的栈道，所以它的坡度不会非常的大，非常的平滑好走。那大概40分钟之后，就可以走到花卉中心。花卉中心的对面的日月池，就是这一次枫红的一个景点啊。那我们在那边观赏后枫红之后，我们还会到松茸岩瀑布。走完松茸岩瀑布之后，再坐公车回到门口，门口旁边那边还有一处银杏湖我们也会去探访。之后大概3小时可以走完这个一个轻松的行程。以上供大家参考咯。安尼花卉中心来到这已经3次过来了。
接下来我们来到亚洲最大的银杏森林。那从这个观景平台这边就是银杏森林的一个入口处。在这入口处这边也是长满的最茂密的这个银杏树。那从这个景观平台这边，可以看到这个整个树木的密集度是非常高的，搭配这个云海的美景，真的非常的漂亮。都可以啊。干够。啊，这个照顾不动啊。对啊。我们来到景观餐厅，点了羊肉南瓜锅，那另外一个是泡菜锅。那这个火锅的特色就是说，它有满满的山产野菜，那这个蔬菜可能将近10几种，那这个吃起来非常的过瘾，也会非常的养生。那我们是在景观第一排，从我们座位前面看出去的景色搭配的银海、茶园、银杏森林这样子的景色，真的让人家吃饭吃起来非常的有食欲。在这个大的。不用10分钟，我们就可以到这个景观步道的最顶端。那这上来的步道，如果我们往右边走，就可以到大仑山的观光茶园的一个景观台。那这一次我们是选择走上来之后，走左边往五柚农园这个方向我们以前没有走过。
那这个也可以看到满满的云海，非常的漂亮。是，看这边到处都是云海哦。那我们从制高点走下来，就可以往五右鸟塔这边，所以这个整个行程也是很轻松的。啊，缇娜已经在前面等我了，好，就快快下去了。最后一天早上，我们煮了cheese蛋泡面来作为我们的早餐。看两个。两个。我们吃完早餐之后，就打包行李回家喽。啊！晚霞。